烦的。不可以关门哦，等下夹到弟弟。赶快！照过吧？有啊。我们要怎样？啊！是吗？我就被压进来了。这样小是吗？他都完成了。对，我刚刚给他的。哦。哎，你们要不要吃一下？你们要不要吃一下？好啊。这是你的谁？加菜。是叫舅妈做的。那什么？我是因为这个心理的关系，我是因为这个心理的关系，主要在处理啥？我太开心了。